朋友们好，欢迎大家再次来到周老师的课堂。那么我们继续我们奇数英语二十四个故事创记中学3500词汇的课堂啊，这是我们的第七讲。首先还是来看一下我们这次课所需要掌握的29个单词，先跟老师读一下。 Number one, treat. Number two, nearby. Number three, restaurant. Number four, regardless.Number five, failure. Number six, effort. Number seven, reply. Number eight, march. Number nine, tailor. Number ten, familiar. Number 11, design. Number 12, poster. Number 13, attach. Number 14, serve. Number 15, discount. 好，这是我们前面的十五个单词。接下来再看右边。Provide, raise, chemical, stomach, tongue, lung, artificial, ingredient, pure, produce, convince, bond, content, victory. 好，这就是我们的这一组所需要掌握的29个单词。接下来来看我们这一组的故事内容啊，我们这一组的故事内容，那么感觉是一个应用文一样啊，应用文一样。啊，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我们相对应的中文的一个翻译。啊，这一组的内容感觉比较简短啊，比较简短。好的。接下来进入我们的句子。 Andy, it's time to have lunch and today is my treat, said Lynn, pointing to a nearby restaurant. 那么我们首先来看第一个单词叫做 treat,、啊、treat, 这个单词也挺好理解的啊。前面是一个 TR,、啊、后面是一个 eat,、啊、eat 那个单词 eat,吃饭啊，我们可以这样去理解，树上吃饭啊，在树上吃饭 ,tr, 就是我们的 tree, 啊，前面两个字母 ,tr, 啊 ,tree, 后面是 eat, 吃饭啊 ,treat, 在树上吃饭，那么谁来请客呢啊，在树上请客吃饭啊，请客在树上吃饭啊都可以，所以呢我们的 treat, 啊表示请客啊，请客啊，它可以做动词也可以做名词，那么我们可以说It's my treat today. 今天我来请客。It's my treat today. 它是请客，请客的意思。那么除了请客之外，那么我们还有一个意思比如说对待啊，对待，对待某人。那么来看例句 ，They treat their mother like a servant. 他们像对待仆人一样佣人一样对待他们的父母。哎，这肯定是不对的啊。好 ，treat， 还有一个意思也是我们的。考试里面经常考的表示什么呢？治疗啊，什么什么治疗 ，treat 啊 ，treat someone 啊 ，treat a patient 啊，治疗一个病人啊 ，treat， 这是我们的这个单词啊 ，treat。那么当然它也可以变成我们的名词啊，就是我们的治疗的时候啊，就是治疗啊，这个老师还是给你们写一下嘛啊，写一下。就是我们治疗它的名词在后面加一个 ment 啊 ment treatment 啊治疗这样一个名词。好，再来看下一个单词叫做 nearby 啊 nearby 啊 nearby 表示什么呢附近的啊附近的附近的 nearby 啊这个单词 near 嘛啊 near 表示旁边的by 在什么什么旁边附近的旁边所以 nearby 就表示附近的在什么什么附近 nearby 来看例句 I found a stranger walking nearby our shop all day nearby 再来看下一个这个单词比较简单叫做 restaurant restaurant 我们可以来看一下这里的具体的讲解源自我们的法语啊 ，restaurant， 意思是呢是供人休息的地方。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单词嘛 ，rest 啊，休息嘛休息。好，然后加在 a u r a n t 啊 ，restaurant 就是我们的
餐馆饭店。看下这句 ，Our favorite restaurant was full, so we had to go elsewhere。好，这样一个单词啊 ，restaurant。再来看下一句 ，Okay, regardless of the failure, we did make great efforts, replied Andy。来看我们的第一个单词 ，regardless。那么它是由我们这个 regard 这个单词变过来的 ，regard。同学们还记不记得我们前面学过的 regard 它的意思也比较多。首先可以表示问候，give my regards to your parents give my regards to your parents 表示问候。它也可以表示注意注意认为regard as可以表示注意。那么再加一个 less， 表示否定的后缀，就表示没有注意嘛就不用去注意，所以就表示不管不顾regardless 那么它的用法呢，就是我们这里的用法regardless of something 不管什么什么的。来看例句 ，The club welcomes all new members regardless of age 就不管我们的年龄不分的年龄，我们的所有的这个新的成员都是受到欢迎的 ，regardless of something 不管什么什么 ，regardless of。那么我们来看。不管什么呢，就是我们下面这个单词了failure 这个单词呢是由我们的 fail 这样一个动词变过来的 fail 失败没有成功failure， 然后后面加一个 ure 所以呢就变成了名词失败它也可以表示我们的一些电器或者是什么工具机器这些出现了故障也可以用 failure failure 这个词 failure。 好，那么我们现在呢再倒回来再来看一下这个动词 fail 表示失败。那么我们常用的一种表达就是什么呢fail to do something fail to do something 就表示没有做成什么什么，这个我们的书面表达里面有时候可以用来替换我们的动词don't 就表示否定的一个句子，那么你可以试着用一下 fail to do something 比如说我那个考试没考好，那么你可能以前就说 I didn't pass the test 那么你就可以说 I failed to pass the test I failed to pass the test 所以呢 fail to do 可以来替换我们的否定句。再来看下一个 effort 表示努力或者是尝试怎么样 effort， 那么这个EF 嘛表示 EX 输出FORT 强大所以你需要输出一个强大的力量需要努力，所以呢就是我们的尝试努力这样一个名词 effort。 好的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一些用法，就是 effort effort 那么可以怎么来说呢make an effort 可以做可数名词 make an effort to do something make an effort to do something 也可以用它的复数形式 make efforts to do something， 还可以怎么说呢 make every effort to do something， 都可以表示努力做什么。那么我们这个呢就可以来替换什么try to do something， 那么你就可以用 make an effort make efforts 或者是 make every effortto do something 都可以。那么还有这里的 spare no efforts 这个表达我们前面讲过这个我们当时讲了一个 pain spare no pains 我们的同学们还记不记得spare no pains to do something 不遗余力做什么什么，那么也可以说什么呢 spare no efforts to do something 不遗余力的做什么什么spareno efforts 或者是spare no pains to do something 都可以。好，这是我们的这个单词。接下来再来看一下 reply reply R-E-P-L-Y reply 这个 R-E 表示除了表示一再怎么样再次之外，它还可以表示反相反回然后呢 ply ply 表示重叠折叠所以呢折回嘛重叠折叠引申为折回所以呢就表示回答答复
reply 啊 reply， 那么它可以做名词啊、也可以做动词啊，做动词。这个是我们的书面表达最后一句话嘛啊，经常用的。I'm looking forward to your reply 啊 ，I'm looking forward to your reply， 我期待着你的回答啊。做名词，那么它也可以做动词。He did not reply to her。He did not reply to her questions right away. He did not reply to her question right away. 那么回答他的一个问题，那么这就是我们的这个单词啊 ，reply 啊，它可以做动词啊，也可以做啊名词，都可以啊 ，reply。再来看下一句 ，They marched toward it. 啊 ，march 这个单词肯定都知道，是我们的一个月份，是不是啊？月份哪一个月呢？三月啊，三月啊。那么在这里呢，它是做动词，表示我们的行军啊，或者是前进啊，前进、游行这些都可以。游行 ，march 啊 ，march 啊。当然我们中国啊，一般的情况下是不允许去游行的啊。游行 ，march 啊 ，march。这边是做动词 ，we march toward it。它也可以做我们的名词啊，名词。我们看一下这个例句啊 ，The British Army is ready to march on the city 啊 ，march。再来看下一句 ，The restaurant is tailored for students with whose owner all the students here are familiar。啊，来看这样一个单词 ，tailor 啊 ，tailor 啊，就是我们的图片里面啊，图片里面出现的啊，这里的你看，有一个我们的裁缝啊，正在缝纫衣服啊，缝纫衣服。所以呢，我们的 tailor 啊，它是有这个 tail 是什么呢？什么的尾巴啊，动物啊，狗啊，猫啊，啊，小狗小猫长的这个尾巴叫做 tail 啊 ，tail。那么它可以做动词啊，表示我们的剪裁啊，剪裁啊，剪裁做动词 tail 啊。然后 or 呢 ，or 那么是加在后面变成我们的名词啊 ，tailor 啊，就表示，我们裁缝啊，裁缝，哎，他自己其实也可以做动词啊，裁剪什么什么。那么我们裁剪嘛，去裁缝那边，我们的衣服可能太长了啊，太大了之类的。那么所以呢，我们的裁缝裁剪了以后呢，就让衣服变得合适啊，变得合适。所以呢，我们的裁缝裁剪以及使什么什么合适啊，都可以是 tailor 啊 ，tailor。好，再看下一个 familiar 啊，这个单词是由我们的 family 啊这个变过来的 family， 家庭家里面的人，哎，我们对家里面的人嘛都非常的熟悉，所以呢，我们变 y 为 i， 加一个 ar 啊，就变成什么呢？熟悉的啊，亲密的啊 ，familiar 啊 ，familiar。然后呢 ，familiar 的话，我们有两个用法啊，一个是Be familiar to 为什么什么所熟悉啊，为什么什么所熟悉 ，be familiar to。那么一个是 be familiar with 啊，熟悉对什么什么很熟悉，熟知什么什么。所以呢，我们简单来说就是 be familiar to， 它相当于是一个被动啊，被别人所知道。而 be familiar with 呢，表示主动，我们对什么什么熟悉。好的，那么我们再回到这个句子，因为这里面有一个介词提前啊 ，with whose owner all the students here are familiar 啊，就是我们的一个定语从句，它本来是 be familiar with 嘛啊，然后呢把这个 with 啊放在我们的前面去了，放在前面去了，这就是我们的这个单词 familiar。再看下一句。Just before the Halloween, the boss designed a poster in the school with a notice attached to it. 来看第一个单词叫做 design 啊 ，design， D E 啊，德啊，表示加强的意义。这个 S I G N 它可以表示 sign 啊 ，sign 在什么什么上面签字或者是做标记啊，做标记啊，你看。啊，这个你设计的一个作品嘛，啊，我们要在这个下面啊署上一个名啊，表示是你出自你的手啊设计的啊，所以呢，我们这个
design 啊，就表示设计啊，我设计的啊，我策划的，做动词啊，设计、策划，当然它也可以做我们的名词啊，也是没有问题的啊。design 设计，好、啊、设计，那么它也可以做名词啊，名词、动词都可以。同时呢，我们有设计师啊，变成我们一个职业啊 ，design 后面加什么呢？当然是这样的，一二喽啊 ，designer 啊，设计师 ，designer。再看下一个 poster 啊，叫什么的电影啊？现在电影要出来了啊，新的电影出来了啊，海报啊，这个是以前比较流行的一个韩剧啊，韩剧。那么 poster 啊 ，poster 就是我们的海报啊，这个表示我们的明星的海报啊，电影的海报。哎，不知道我们的同学们有没有在自己的卧室里面啊，房间里面啊，贴上自己喜欢的明星的海报啊 ，poster 啊 ，poster。哎，老师以前学生的时候也有去买比较喜欢的足球明星啊海报啊，叫做迈克尔·欧文啊。好，那么他的一个海报啊，就贴在家里面啊 ，poster 海报。好，再来看下一个 attach 啊，这样一个动词啊 ，attach a t t a c h 啊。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attach 怎么来记一下啊 ？a t 啊，朝什么什么方向啊？朝什么什么方向？啊 ，a t 就是 at 嘛，那个介词啊 ，at 朝什么什么方向？然后是 t a c h 啊，接触就是朝什么什么方向接触嘛？接触就表示哎，我们粘在一起了啊，所以它可以表示贴上啊，系上啊，贴上系上。同时呢，还可以表示附属啊，附属在什么什么上面。那么经常用的就是 attach to 啊 ，attach to 把什么什么贴在上面，附属在什么什么上面啊 ，attach。好，这是我们的这句话啊。我们再回到我们的例句看一下 ，People seem to attach too much importance to his opinion。那么这里有一个短语。Attach importance to something 啊，你看，把我们的这个重要性啊，重要性啊，贴在它的上面去，意思呢就是我们要重视它嘛，重视它。好 ，attach importance to something 啊，重视什么什么。那么我们这句话是people seem to attach too much importance to his opinion， 就是人们似乎对他的一个观点太重视了啊。太重视了，好，这是我们的这个句子啊。好，接下来呢就需要把我们刚才学过的单词把它填回去啊。同学们可以先自己看一下我们的空格啊，先自己试着填一下啊，然后再跟着老师啊一起来填写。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啊，第一个就是什么呢？请客，今天我请客啊，在哪里请客呢？请你在树上去吃东西啊，树上去吃东西啊，有没有帮助同学们记住我们刚才那个单词呢？就是 treat 啊 ，treat， 啊 ，treat，t r e a t 啊 ，treat，t r e a t，treat， 好，然后再看 pointing to 附近的一家餐馆啊，附近的一家餐馆啊 ，nearby 啊 ，nearby 什么呢？饭馆、餐馆啊 ，restaurant 啊 ，restaurant。好，这是我们的这个单词。OK， 再看啊，下面尽管啊，怎么样啊，尽管怎么样。好 ，Oh， I'm sorry， regardless 啊，就不管不考虑嘛啊，尽管怎么样，不去考虑什么什么啊。Regardless of， 不管什么什么，不用去考虑，不用去考虑什么呢？就是我们的那个输球嘛，失败那个单词，动词 fail 啊，变过来的名词 failure 啊 ，failure，f a i l t u，I'm sorry，f a i l u r e，we did make great 啊，努力那个啊，一个短语 ，make great efforts 啊 ，make efforts 啊，所以呢，应该是我们的 efforts， 好，然后是回答那个单词啊。回答啊，就是我们书面表达了最后一句话 ，I'm looking forward to your reply 啊 ，reply 它也可以做动词，然后说下一个他们向什么什么地方走去，就是我们的游行那个单词，游行前进，
就是我们三月份那个单词 March 啊 March。再看下一个啊 ，The restaurant is 啊专门为什么什么设计，就是我们的裁缝啊裁缝，然后去剪裁是适合，所以是 tailor 啊 tailor。再看下一个啊 ，With whom owners all the students here are 对什么什么熟悉啊对什么什么熟悉。有我们的 family 啊那个词变过来的形容词 familiar， 它有两种用法哦 ，be familiar to 为什么什么所熟悉啊 ，be familiar with 对什么什么熟悉。好，再看下面啊 ，just before the Halloween，the boss 啊，我们的这个老板设计了啊，设计啊 ，design 啊 ，design 啊什么呢？我们的海报啊，海报。Poster in the school with a notice 啊，然后附属啊，附属在什么什么 ，attach 啊 ，attach。好，这是我们的刚才学过的这几个单词。好，接下来再看下一句话 ，Food is served and a discount of 50% from Monday to Saturday。来看第一个单词，serve 啊，这个单词。serve serve 应该比较熟悉的一个单词 serve 啊表示招待或者是服务啊它是一个动词 serve 啊 serve 那么我们这里有 serve the passengers 啊为我们的乘客啊顾客服务啊 serve 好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一些变化第一个是名词 service 啊 service 服务然后是下面这个表示佣人仆人 servants 啊 servants 再看下一个啊 discounts 啊表示打折啊打折啊这个单词也挺要记得 count 表示计算嘛 count 然后 dis 表示否定的前缀不用算了哦那我们打折的话他们就表示有一部分啊不用算了啊所以呢不用算啊 discount 表示打折啊，打折。然后我们看一下这边有个 discount card 啊 ，VIP 啊，啊 discount card， 我们打折的卡啊，打折卡什么的这个单词 discount。再来看下一句 ，To ensure your health, we provide only organic foods of high quality, which are raised without pesticides or other chemical fertilizers。啊，这句话里面。单词会比较多一点我们先来理解一下这句话哦因为里面可能会有一些生词 to ensure your health 啊就是为了确保 ensure something 啊为了确保你的一个健康啊 we provide only organic 啊我们这里有一个我们的有机啊有机食物然后呢 of high quality 就表示什么呢高质量的嘛啊高质量的好 which are raised withoutpesticides 啊，这边有个 pesticides 就是什么的杀虫剂啊，杀虫剂，农药啊 ，all other chemical fertilizers。好，这是我们的这句话啊。我们接下来再回到我们重点要掌握的第一个单词是provide 提供啊，提供 provide p r o 啊，然后是 v i d e 啊 ，p r o v i d e provide 提供。我们是不是前面也学过一个单词，也表示提供？有没有印象呢？叫做 offer， 好 ，offer， 我们当时讲的是 offer 和 give 它的用法是一样的 ，offer something，offer something to somebody。那么我们的 provide 啊，它的用法就不一样了啊，就变换了，叫做什么呢 ？provide something for somebody。你看它的介词就变化喽，这里是 for 了啊 ，for， 然后呢？Provide somebody with something 啊，它的介词就变化了，所以这个是需要我们注意的啊。Provide。再来看下一个 raise 啊，这个单词的意思也挺多的啊，挺多。来看一下，raise 首先啊，表示我们的提高、上升啊，提高、上升。哎，注意啊，它是一个。及物动词在这里提高上升啊 raise something 啊 raise something 而除了这个之外呢它还可以表示我们的饲养啊饲养啊比如说啊 raise a cat 啊饲养一只小猫咪啊 raise 啊
但是呢，我们也有这种表达啊。那么，同学们来看一下，叫做什么呢？Raise a child 啊，raise a child。那么你这里你能还能不能说去饲养一个小孩儿啊？那肯定不行的啊！你说饲养一个小孩儿，那肯定不对，应该是什么呢？养育啊，养育，raise a child 啊。所以呢，它也有养育啊。养育的意思啊，raise a child。好，除了这个前面这几个意思之外，那么当然还有一个就是筹集啊，筹集啊，筹集。那么它就后面加什么呢？加我们的一些 money 之类的嘛啊，raise money 啊，raise money 啊，raise money，筹钱啊，筹钱啊，raise money 啊，这个也是我们经常常用的一个表达。好，那么我们这里有个raise your glasses 啊，例句里面当然就是把你的酒杯举起来啊，举起来啊，这是我们的这个单词 raise 啊 raise。那么我们这里的啊 which are raised 啊，这里就指的是我们的这个foot 啊，我们的这个 foot are raised 啊 raised。好。然后再来看下一个啊，就是我们的什么呢？chemical 啊，chemical 这个单词呢，我们先可以来看一下这个嘛，化学啊，chemistry 啊，我们的学科啊，特别是有些同学可能学理科的啊，chemistry 化学名词 chemistry。然后呢，chemical 啊，就和我们的化学它的一个形容词啊，化学的啊，化学的。chemical，然后它自己也可以做我们的名词，表示什么呢？化学物品啊，化学制品都可以的啊。chemistry，chemical，啊，这是我们的这个单词。我们来看一下这里，there used to be a chemical works there 啊，这里有个化工厂啊，这里的 works 表示工厂的意思。好，哦，等一下，我们再回来再看一下啊。刚才这句话里面，啊，这里还有一个 fertilizer 啊，表示肥料。这些单词呢，简单的了解一下啊，阅读理解有可能会出现啊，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再来看下一句 ，So from now on, stomach, intestines, ears, tongue, tail, hoof, and lungs are all likely to end up on the dinner table in front of you。那么这里会涉及到我们的身体的很多的一些器官啊，我们一个一个来看。先来看第一个啊，叫做 stomach， 胃啊，这个应该比较熟悉的啊，因为我们以前有早就学过胃痛嘛，胃痛啊，这个是 stomach， 胃啊，胃。那么胃痛在后面加什么？好，就是加我们以前学过的 headache， 头痛啊，头痛那个一样的，加一个 a。C-H-E 就可以了啊 ，A-C-H-E stomachache 胃痛，你可以说 have a stomachache 啊。那么这些都是我们的书面表达的时候你可以用的啊，就是我们要说因为什么原因不能去参加什么之类的，你就可以说I have a terrible stomachache 啊，胃痛得很厉害。再来看下一个啊 ，tongue 啊，这个单词挺有意思的。这个单词挺有意思啊，烫嘛，烫是不是跟我们的中文里面的这个烫啊有点像啊？发音啊，烫。那么同学们有没有被烫着舌头嘛？因为喝了一个开水啊，有时候没注意，一喝，哦呦，好烫啊！首先烫的是哪里？烫的就是我们的舌头啊，所以呢，烫啊就表示舌头啊，舌头的意思啊，烫，烫。好，这是我们的这个单词，烫。好。然后呢，我们还要来看一下我们这句话里面有一个短语啊，希望同学们能够记住啊，就是我们这里的 be likely 啊 to do something 啊 be likely to do something 啊，表示什么呢？可能怎么怎么样啊？可能怎么样？这个也是我们的书面表达可以用的啊 ，be likely to do something 啊，可能怎么怎么样啊？好，再来看一下我们这句话里面的最后一个单词叫做什么呢 ？lung 啊 lung。好，这里有个很清晰的图片啊，就是我们的肺啊，肺 lung 啊 lung 肺。好，
Smoking can cause lung cancer。哎，这个我们同顺便提醒一下我们同学们啊，千万不要吸烟啊！啊，我敢打赌，可能我们班上的有同学就偶尔会抽一下烟啊，但是呢，最好要把这种习惯把它去掉啊，以后呢也不要抽烟啊，抽烟因为是对身体可能不太好啊。Smoking can cause lung cancer 啊，我们抽烟可能会致肺癌啊。Smoking。再来看下一句啊 ，There are few or no artificial ingredients here, only the purest and the freshest of produce。来看我们的这个单词叫做什么呢？好 ，artificial 啊 ，artificial 这个单词我们怎么来记一下呢？我们看一下前面的 art 啊 ，art 表示艺术嘛，哎，艺术啊，我们有艺术家啊，有什么达芬奇啊。米开朗基罗啊，他们艺术家嘛，艺术呢就需要我们这些天才的艺术家来创造啊，人为的创造出来嘛，啊，创造出来不是那里有块石头，它天然就是一个艺术品了啊，我们需要去人工的哎去创造啊，创造蒙娜丽莎啊也是需要我们去创造出来，人为的创造出来嘛啊，所以呢它就表示人造的啊，人造的 artificial 就在后面加我们的。F-I-C-I-A-L artificial artificial A-R-T-I F-I-C-I-A-L artificial 表示人造的啊，人造的啊，人造的。哎，同时呢我们有些东西啊，特别有些食物啊，那么或者是有一些什么东西之类，那么天然的可能就比人造的啊要更珍贵一些啊，那么然后呢就会有一些人用这个人造的来冒充我们天然的东西，所以呢这就是我们的虚伪的嘛，是不是啊？虚伪的，所以就引申为虚伪的意思。这就是我们的 artificial， 它可以表示人造的啊，也可以表示虚伪的啊。artificial。再来看下一个 ingredients 啊，这个单词也比较长一点 ，ingredients 啊 ，ingredients 啊，也可以根据发音 ingredient。D-I-E-N-T 啊 ，ingredient 原料或者是成分，这个呢，我们同学们可以去关注一下。你们家里面可能有些买的那个食物啊，那么我们的塑料袋啊，那个袋包装后面，那么可能就会有它的一个原料，它的一个成分啊，那么就会有这个单词 ingredient 啊，表示我们的原料啊成分 ingredient。好，那么我们这里呢？artificial ingredient 啊，表示人工的配料啊，人工原料啊 ，artificial ingredient。然后再来看下一个 pure 啊 ，pure 表示什么呢？纯的啊，纯的，没有其他杂质的啊 ，pure，P-U-R-E 啊 ，pure。来看一下例句 ，The evening dress is made out of pure silk。啊，我们的纯丝啊，真丝做的啊 ，pure silk 啊 ，pure silk， 这是我们的这个单词。然后再来看下一个单词，哎，这个单词也挺有意思的，啊，它可以做我们的动词，叫做 produce 啊，注意它的重音是在我们的后面啊 ，produce， 然后呢，它。自己也可以做名词，叫做 produce 啊，农产品 produce， 注意这个单词的发音啊，动词 produce， 名词 produce 啊 produce。那么我们是不是还学过一个词啊，表示产品名词啊，叫什么呢？啊 product， 啊 product， P R O D U C T 啊 product， 哎，就是我们的 produce 啊，这个动词生产出来的东西。product 啊，那么我们的 produce 啊，它本身做名词的时候就特指的是农产品啊，农产品。好，这是我们的这句话啊，这句话。那么我们看一下这里的例句 ：It is certain that we shall produce this kind of engine。那么这里就是做的是动词，所以应该是读成 produce 啊 ，produce。再来看下一句。We are convinced that it is bound to content you. 来看我们的第一个单词叫做什么呢
convince 啊 ，convince 啊 ，convince。那么来看一下这个 con 啊，加强意义表示全部啊，全部。然后 vinc 啊，表示征服，克服，表示彻底的啊，征服对方啊，使对方相信啊，使对方相信。所以呢，它就是什么呢？使确信啊，使信服啊，说服某人啊，说服某人 ，convince。C O N V I N C， 这个前面这个 C 呢，发的是 k 啊 ，k，C O N convince V I N C E， convince 啊，所以是使确信啊，使幸福的意思 ，convince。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单词它的一个用法啊，它的一个用法可以怎么说呢 ？convince somebody or something 啊，使某人幸福什么什么东西，或者是。用它的被动语态 somebody is convinced of something， 或者是呢用一个句型就什么呢老师给你们写一下叫做什么呢 I am convinced I'm sorry I am convinced that这样一个从句I am convinced that 这样一个从句 I am convinced that I can learn English well 就我非常的相信我能够把英语学好Be convinced that 这样一种表达好这是我们的这个单词Convince Convince somebody of something Somebody be convinced of something 或者是 I am convinced that 都可以好接下来再来看下一个就是我们的 bound 啊 B-O-U-N-D 啊 B-O-U-N-D 表示什么意思呢我们来还是先来看一下怎么样来记这个单词嘛 bound B-O-U-N-D 就是我们的 bind 啊 bind 它的过去分词啊 bind 的过去分词捆住啊把什么什么捆住使什么什么固定啊固定啊你被 捆住了因为你受什么呢约束嘛受约束所以呢就表示你有义务去做什么什么所以这个单词受约束的bound 或者是有义务的有义务的当然它自己也可以做动词表示限制什么什么跳跃什么什么好这是我们的这个单词那么我们这里呢记住这个就是我们一个短语叫做 be bound to be bound to表示什么呢一定能够做什么什么必定能够做什么什么看一下下面的例句 I am bound to let you into the secret 好 I am bound to let you into the secret 我一定会让你知道这个秘密的be bound to do something 一定怎么怎么样必定怎么怎么样都可以 be bound to do something 那么我们来看这里 we are convinced that 我们相信相信什么呢It is bound to 一定会让你怎么样呢？就是我们下面这个单词了叫做什么 ？content content 这个单词的意思，首先呢，它可以表示我们的内容你们去看一下你们的书有些书开头它就会有这个单词c o n t e n t s 下面就是第一章是什么？第二章是什么什么第三章怎么样？所以 content 它可以表示我们的目录书的一个目录目录当然列出来的就是我们的书的一个内容嘛所以引申为内容做名词也可以表示什么呢满足满足满足我们来看一下这里的一个例句就表示什么呢内容What was the content of this training program 我们这个培训的项目它的内容是什么content C-O-N-T-E-N-T 内容这是我们的做名词当然它也可以做我们的形容词那么有一个短语叫做什么呢 be content with 对什么什么满意就等于什么呢 be satisfied with 对什么什么满意好它也可以做动词所以这个词它的词性也比较多让什么什么满足使什么什么满足使什么什么满意这是我们的这个单词 content content好再来看最后一个单词 Victory Restaurant
啊 ，Victory Restaurant。那么 ，Victory 啊，表示胜利啊，这是一个名词啊 ，Victory 名词，名词啊，胜利餐厅，胜利餐厅就是我们的这个手势嘛啊，微型手势表示胜利啊。不知道同学们知不知道我们这个手势是哪一个名人啊？首先用这个手势的，然后传播开的这样一个手势啊，同学们可以去网上查一下啊。We have fought scores of battles in order to win victory 啊，为了赢得胜利，我们进行了很多次的一个战斗啊，这就是我们的 victory。好了，接下来呢，我们需要把我们刚才的这些单词把它填回去啊，同学们可以先看一看，先自己试着填一下，然后呢，再跟着老师啊一一去填写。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啊，第一个供应啊，就是我们的服务那个单词啊，一个动词叫做什么呢 ？serve 啊 ，serve。好 ，food is served and a 打折啊，打折就表示不用计算的 啊 ，count 那个单词在前面加一个表示否定的前缀 dis， 所以呢 ，discount。再看下一句啊，那么To ensure your health， 为了啊，保证你的一个健康，我们提供啊，提供我们以前学过 offer， 那么今天又学了一个词，叫做什么呢？provide 啊 ，provide。那么它的用法要记住哦 ，provide somebody with something， 或者是 provide something for somebody 啊，它的介词。然后再看下一个啊 ，which are 哦、啊，就是我们的培育啊、养育那个单词啊，或者是身高啊。提升 raised 啊 ，raised， without pesticides or other， 下一个单词是我们的化学 ，chemistry 那个名词变过来的形容词啊 ，chemical。再看下一个 ，so from now on， 那么接下来是我们的身体的一些器官，第一个啊，第一个是胃啊，胃 ，stomach， 啊，它的名词 stomachache 啊，痛 ，stomachache 啊。Have a stomach cake， 然后再看下一个舌头啊，舌头我们说烫到的是什么呢？烫到的啊，舌头啊，烫到的，烫到的，就是我们的烫啊，烫，烫到我们的舌头。好，再来看下一个啊，就是我们的什么呢？啊，已经打出来了啊，就是我们的肺啊，肺，肺。我们刚才讲过，不要吸烟啊 ，smoking can cause lung cancer 啊，可能会导致肺癌。再看下一个 ，there are few or No 啊，人工的啊，人工的配料啊，人工的什么呢 ？artificial 啊 ，artificial， 然后是原料、材料、成分叫做什么呢 ？ingredients。好，这两个单词都要难一点。然后是 only the 什么呢？最纯洁的啊 ，pure 啊，它的比较级最高级 purest 啊，最纯洁的 and。freshest of 农产品啊，农产品，我们的一个动词啊 ，produce 可以做名词，表示农产品 produce。好，最后一句话里面的几个单词啊 ，we are 相信什么什么 ，convince 啊 ，we are convinced that。那么这里相当于是我们的一个句型 ，be convinced that we are convinced that it is 一定会怎么怎么样啊。Be bound to 啊 ，be bound to do something to 怎么样呢？让你满意。我们以前学过 satisfy， 那么这里呢又学了一个动词叫做 content。那么 content 当然它还可以表示内容或者是目录都可以。好，最后一个就是我们的啊这个手势啊，我们把英语学好了，我们就可以做这个手势了啊，微型的手势啊，表示胜利 victory restaurant。好，那么这就是我们的这一组的所有的单词。好，接下来呢，就是我们的一个音汉匹配啊，音汉匹配。那么这个呢，一样的啊，到我们的奇思英语官网上面去做我们的音汉匹配啊，音汉匹配的一个练习啊，这个是我们后面的这个啊，当然还有我们的全文啊，全部内容的一个填词啊，这个也是课后我们同学们那么去做一下。好，那么这就是我们这次课的所有的内容啊，同学们，那么我们下次课再见。